大家好，我是张医生。感冒是一种我们再熟悉不过的小病，但有时感冒好了，咳嗽却迟迟不消退，嗓子里像粘着什么，总感觉有痰，却咳不出来，甚至夜里干咳让人睡不着。这样的经历，或许不少人都感同身受。但为什么感冒后咳嗽久久不能恢复？这种黏痰感从何而来？更重要的是，如何摆脱这种折磨？感冒后咳嗽不止，嗓子粘痰背后的真相。感冒后的炎症余波。感冒虽是一种短期的病毒感染，但它引发的气道黏膜炎症却可能持续更久。呼吸道像一条狭窄的水管，感冒病毒对这条管道的黏膜造成了刺激和损伤。炎症修复的过程中，气道会分泌大量的粘液，以保护受损部位。这就好比炒菜时锅糊了，越擦锅越冒烟，残留的痕迹久久不散。痰液其实就是这些分泌物的积累。感冒咳嗽传，咳嗽变异性哮喘。不少人在感冒后久咳不愈，很可能是发展成了咳嗽变异性哮喘。这种类型的哮喘主要表现为长期干咳或伴有少量黏痰，而不是传统哮喘中的喘息症状。根据研究数据，约有 20% 至 25% 的慢性咳嗽由 CVA 引起。这种哮喘对于冷空气、灰尘、烟雾等刺激特别敏感，稍不注意，咳嗽就会加重。胃食管反流的意外杀手。更让人意外的是，感冒后久咳和痰感有时并不是呼吸道问题，而是胃食管反流引发的假象。如果胃里的酸水跑到喉咙里，就会让喉咙感觉有痰，还会让人想咳嗽。这种情况晚上更容易发生，因为躺着的时候酸水更容易往上跑。医生教你3招，帮你重获清爽嗓子。改善气道环境至温暖湿润是关键。咳嗽期间，气道的黏膜如同一块受损的土地，需要适宜的环境才能愈合。让屋里空气湿湿的，温度也别太高或太低，这样能让呼吸道舒服点，不那么容易受刺激。每日蒸汽吸入，把热毛巾罩在头上，再吸口热气，深呼吸大概10分钟，这样可以让痰不那么粘稠，更容易咳出来。多喝温水，避免咖啡、浓茶等刺激性饮料。喝水不仅润喉，还能稀释痰液。有些人喜欢吃辛辣食物祛痰，但要小心适量为宜。正如拔火罐能帮助舒缓身体，但用力过猛反而可能伤身。辛辣过度刺激反而可能让气道更脆弱。针对性药物辅助，化痰与镇咳并重。针对不同类型的痰和咳嗽，选择合适的药物是关键。祛痰药像氨溴索这样的药物，可以把浓稠的痰变得稀一些，让它更容易从身体里排出去。抗过敏药，如果咳嗽是因为哮喘引起的，吃抗过敏药或者用吸入的激素药，可以减轻气管的发炎，让咳嗽好起来。胃食管反流患者可以选择像奥美拉唑这样的药来减少胃酸。还有，晚上别吃太多，吃完饭别立马躺下休息。但药物治疗必须遵医嘱，不要因为咳嗽不止就随意使用抗生素，毕竟滥用抗生素就像无故给身体上刑，副作用往往不容忽视。调整生活方式，找到咳嗽触发点，找到引发咳嗽的具体原因，避免相关刺激源，是预防久咳的关键。避免烟雾与过敏源。感冒后的气道如同新伤未愈的皮肤，接触烟雾、粉尘或过敏源会让咳嗽更加严重。加强锻炼，增强免疫力，像慢跑、瑜伽这样不太激烈的运动，能帮你找回力气，还能让你的免疫系统变得更强，更好地恢复身体。注意饮食，别吃太油、太辣、太甜的东西，它们可能会让你的呼吸道不舒服，或者让反流的情况变得更糟。小李是一位30岁的职场女性，平时工作繁忙，作息不规律，2周前感冒后，症状大多缓解，但夜里咳嗽频繁，总觉得嗓子挂着痰，影响了睡眠质量。她去了医院做检查，结果医生告诉她，她的咽喉炎原来是因为胃酸倒流到食道里引起的。医生建议她晚餐不要吃太晚，睡前用枕头稍微抬高头部，同时开了一些抑酸药物和咽喉喷剂。经过2周的治疗，
小李的症状终于明显好转。这个案例提醒我们，久咳背后的原因可能并不简单，关键是找准病因，对症治疗。感冒后咳嗽不停，并非完全不治之症，但需要时间和耐心。在某些情况下，身体的修复就像春耕秋收，需要精心的养护与调整。重要的是，我们要学会倾听身体的声音，善于观察细节，从生活中的点滴入手，让健康重新回到生活的轨道上。我们下期再见。